主料加猪肉500克，辅料油、盐、葱、鸡精。准备时间10分钟内，制作时间10到20分钟。起油锅，清炒猪肉，放的油还是稍微多点，倒入切好的肉片，翻炒到肉变色，加点水煮一下，放入葱花，翻炒一下，盖锅焖一下，就可以起锅了。烹饪技巧，忘记放嫩肉粉了，不管是不是真的加猪肉，煮起来真的脆很多呀。不过老公说，不熟悉的地方说是加猪肉的话，一定要看清楚，别买的是白板猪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